you. For what you did that night, this city will be your grave. 对阿瑞斯，忘不了你的那一夜，相爱相杀的节奏是吧？我们看下面一大群人，这阿丹阿瑞斯的体型那么大，哎，就像是这个蚂蚁对付那些人，就像蚂蚁一样啊，根本就没有胜算的那种感觉。哎，我们存个档，然后往左边的这里，它这个前面先知告诉我们是往东，哎，其实是往西边这里，可能是视角角度表示的意思不同吧。哎，这里的话，我们先给这个美杜莎的注释这个升一个级，这样的话可能等会儿之后使用的效率会高一些。哎，我们其实除了这个波塞冬之怒以外，这个石化光线也是个非常好用的魔法，用的比较多。其实整个游戏下来，除了宙斯之怒用的比较少以外，所有的魔法都用的挺多的。哎，刚才那边走不过去啊，我们要从这边绕，但是这边一进来的话门又被封死了。这里算是一个比较少见的种类的谜题，这里我们要吸引这个牛头人，哎，米诺牛过来以后站在那个机关上面来解锁对面的这个门锁。在解锁门之前呢，这个米诺牛一直是无限刷的，并且我们看到旁边有一个蓝宝箱，哎，蓝箱子，它这个是每次可以补你这个半条血，半条的这个魔力。哎，如果这个，而且并且是会在这个开门前是可以反复刷的，我们所以可以先用它把这个魔力补满。不过因为旁边有这个牛的干扰，所以我们这个要把他们先解决或者打出一个比较大的硬值以后，哎，再给他这个去开箱子。像他这样子站不起来的时候，哎，可以补一半，但是我们现在是个不满于一半，所以可能还差一点，咱们等他再刷一次，哎，这就刷了，这样就是满的了。哎，然后引这个米诺牛站到这个机关上，这个机关让他站上去其实还挺不好站的，就是说比较靠运气啊。这个比较好的办法就是等到他正好站在中间的时候，你一个浮空，哎，但是这个浮空并不是100%成功的。哎，如果这里你的血不够的话，你也可以利用这个米诺牛，因为米诺牛如果说是打到他这个濒死状态的时候，使用这个使用投技终结，哎，终结技的话，他会掉绿魂，哎，不过不掉红魂经验。哎，这样这道门我们就过去了。哎，但是这个门里面的这个蓝箱子我们依然可以用来补，我们这样跳回来，然后这道门就可以再打开。不过刚才的那个牛也不见了，哎，我们看这个牛也不见了，并且这个门锁就自动打开了，我们可以利用这里补一下蓝。然后绿的话其实不用这个箱子开也可以，床边的这个平民如果杀死了以后可以补的非常多的这个绿魂。哎，这里我们三光一下，哎，把所有的这个瓶瓶罐罐，哎，这个桌子椅子还有什么箱子，哎，果篮全都给它打掉。这个我前面说过，这弓箭手其实还是比较有威胁的。哎，这里的话其实这个藏起来的箱子还是挺多的，我们都把门锁都打一遍，有没有东西都看一遍。哎，这里上面有一个藏的比较阴的箱子，虽然不是珍贵宝箱，哎，只是一点点红魂，哎，但是我们三光掉。然后这边还有一些门，打两下撞一下也可以打开。这里面有个箱子，这个是羽毛我记得啊，不是啊，那就下一个应该是羽毛。这个房子里面应该是没东西的，不过把门打开也不掉红魂。这边，哎，对面的话会有三名弓箭手正对着我们，然后平时还同时还会配合一个这个蛇妖，蛇妖配合他们还是比较讨厌的，因为把你一石化以后一箭射过来，哎，还是很讨厌的，直接就打碎了，就死亡。哎，刚才打了一个羽毛出来，我们可以卡在这个角落，哎，趁他放光线的时候直接给他一下子。哎，然后打到空中浮空给他连续投，哎，还没抓到。这一代的时候判这个投技的判定做的不是特别好，哎，就是有的时候明明抓该抓上位置，他就是抓不上。哎，对这个蛇妖还有一些女妖之类的这些敌人呢，就是他一般是会躲避你的攻击的，后面还会有这个女妖，哎，那个女巫啊什么的也是都是比较讨厌的，你打他几下他就会必定会有自你没打他两下第三下他必定闪避。这里我们把这个箱子也开了，先等他把那一箭射完。啊，对面有三个，我们可以用石化的方式打掉，但是这个石化并没有，石化的话会，如果是石化你主动打碎可以获得额外15点的这个红魂奖励，如果你是这个石化之后它自然坠落然后摔碎的话会获得30点红魂奖励。哎，就是说奖励还是比较多的，所以用石化光线打这些这个鸟身蛇啊，鸟身女妖的时候会很好，因为鸟身女妖血很少，很容易石化，并且还算是掉落的啊，掉落摔碎，奖励的这个红魂是30点，还是挺多的。虽然我们升级都是几十几十的，但是经验值这个嘛，积少成多。
哎，我们这里把没打开的房间都给它拆一下。哎，这里面有个箱子，这还有一道门，不过好像里面是没东西。好，这块就清了。再往前的话是有米诺牛，我看，哎，我们先把这个弓箭手给它扔过去。哎，按错键了。哎，这里还有个箱子，这个箱子是啥？这箱子好像只是红，哎，红魂。然后旁边这里有一个羽毛和蛇妖之眼，等会儿正好我们看到我们的这个蛇妖之眼还差一个就可以满血了，我们可以利用它回点血。不过看起来好像我们不需要，哎，血都是满的。哎呦，射了一箭，丢它一下。这头威力挺大的呢，真的。哎，打这个米诺牛，我们看它已经开始拿的这个装备了，哎，是有比较有防御能力比较强的，所以有的时候你打它的话，它会防御并且还会反击。吸他个血，哎，我们注意到这种方式杀死米诺牛以后掉的，虽然说有掉绿魂，但是他不掉红魂的，所以说一代的时候这一点要权衡一下。不过米诺牛掉的红魂也不是特别多，我估计目测也就是个30点。哎，这里还有个蛇妖，我们先把旁边的弓箭手解决掉，蛇妖就可以单打独斗，慢慢就可以收拾了。如果能浮空的话，主要就怕他躲避。哎，好，哎，直接就给打出来了。要拔掉他的脑袋吗？我们的蓝是满的。哎，同理，用这种方式虽然说可以回蓝，但是是不会掉红魂的。还有在一代的时候，蛇妖对于石化光线是免疫的，哎，无效，不像二代的时候，石化光线对蛇妖依然是有效的。我们刚才还有这个有些箱子没开是吧？我说过这里有一个蛇妖之眼和凤凰羽毛，你等我回去拿一下。这边，这边有一个红魂宝箱。哦，这个尸体被切成两段，头没了，胳膊也没了，好惨。这里有一个空门，这里面有东西，这里面是两个红魂宝箱。应该还有三个宝箱没有拿过，哎，这个旁边应该是首先有一个红，有一个，还有个红魂宝箱，哎，这里面没东西，这里面好像也没东西，没有。这个房间，哎，这里有两个珍贵宝箱，一个是凤凰羽毛，一个蛇妖之眼，这样的话我们的生命值就可以升一格。哎，凤凰羽毛，这个是蛇妖之眼。一代的时候一级长的这个格数还是挺多的，好像长几次它就已经长满了，好像我感觉二代要收集的东西挺多，二代多，然后三代的时候箱子也多，但是它是分三类，它还有一个道具草。哎，这里告诉我们是在绳子上的时候按住圆圈可以荡起来。哎，这里的话我们先不下去，下面还有几个箱子，我们把它们都打掉，三光掉，都是红魂。哎，正好就差一点点升到600点了，荡过去，然后这里的话向上推下摇杆可以往上爬。啊，这旁边这个又有一个箱子，这条路上箱子还是挺多的。哎，这个箱子里面开的这个红魂还是比较多的，估计有个50点，哎，不止70点估计有了。哎，这里箱子我们瓶瓶罐罐都不要放过，这边还有一个瓶瓶，这有个罐子桶子，然后这边的箱子里面是，这里面没东西，但是打破门有红魂，这里面有箱子。啊，这个红魂就太少了，这个连一个杂兵的红魂量都没有。哎，到目前为止要注意，我们最好能保持我们的这个魔法是满格，并且将这个石化光线的魔法升到了2级，这样的话我们下一场战斗的话我们石化光线是足够用的。等会儿会有一个不算难但是会打得很慢的一场战斗，不过如果说是合理利用魔法资源的话会打得很快。哎，就是这里有这个独眼巨人，哎，再照死你。好，就这样一下三角，哎，这样又来了一个，赶快照，好，石化了，赶快给它解决掉。好，还剩一个，
哎，如果你举起石化光线变的是这个蓝色光柱的话，就说明你当前的魔法量足够把它石化。如果是变为红色的话，如果近距离的话还是红色，就表示你没有办法把它石化。哎，这场战斗就很快解决了。这场战斗本身不难，一个是这个独眼巨人，我们可以用就是之前那个重砸的方式啊，保持一定身位，哎，连续砸也能砸死。就是耗的比较慢，尤其是这个难度下的时候，这个敌人伤血量，这个血量还是比较厚的，所以我们石化光线比较快，而且周围这个平民一直是在刷的，我们可以用平民来回血。OK， 这里的话旁边还有一些箱子，我们也打掉，能打开的门就这些了。智慧女神的智慧之城，哎，这里有人。哎，这个女的是谁？还是前面那个先知吗？哎，其实不是，这是当地的一个居民。哎，这里有个箱子，我们看到这个壁画上面有破碎的那种的话，一般都是可以打开的。哎，比如说这里面就有一个，这是一个红蓝绿宝箱。我们把这个蓝开一下。等会儿这一圈这个地方等会儿还要再走一趟，我们先把能打掉的东西打掉，等会儿再来一趟的时候我们就不用再跑再打一遍了。这里都有罐子，他一直要躲着我们。这个前上集就说过，这个奎爷这个遇到谁谁死的这个名声已经在外了。哎，这里面也有东西。其实这后面这些战斗都不是强制的，只要你这个跑过去都可以。有一个箱子，然后还有一些罐子，这里好像没啥罐子。然后旁边的话还有个阳台，阳台那里的话是有一些这个一个补血箱，哎，蓝绿，然后再没啥东西了。然后这旁边这里有个台子，哎，其实下面是可以跳下去，跳下去也是有东西的。跳下去的话，除了补血的箱子以外，还有一些瓶瓶罐罐。不要放过，积少成多。其实的话就是说你不打这些东西，就光开一些主要的箱子的话，你到一些关键点需要一些武器等级的话一般是足够的，其实也不用我这么三光的这么细。 I know who you are. I know what you've done. Monster. Wait. Stay back. Get away from me.奎爷这个表情，哎，这里我们上去的快点的话，会有有趣的事情。光速下坠，我还没出力，他就倒下了。这里有个存盘点，同时旁边还有一个宝箱。OK， 一个凤凰羽毛，哎，再拿到一个凤凰羽毛，我们就可以升级魔法了。他身上有这个钥匙，所以说他的口袋里有把钥匙，是否要拿上啊？当然要拿上了，就是一代的时候还会有问你这个是否这样的东西，不拿上怎么进展游戏啊？哎，这里开始的话就会有敌人了，这是我们第二遍来到这里。哎，注意这个盾手，我们看他是会反击的。哎，我们打他没有办法，这个要破防的话必须要用到重砸的那个招式，但是如果你对他的盾连续攻击两下，第三下的话他是一定会反击的，所以要注意一下，最好前两下放空，直接出重砸的时候打到他身上会好一些。而且这个敌人呢是直接可以抓头的，并且是这个都会掉红魂，直接撕开也是会掉红魂的。哎，看他会反击的。哎，看打两下他是会反击的，你第三下出不来，所以最好前面的招式放空，吹三拳。好，这时候我们看到我换成了这个波塞冬之怒雷电的魔法，因为等会儿会用到。哎，这里一上来左右两侧会来两个蛇妖，我们把它逼到角落里，因为它被雷电击中的话是会后退的，这样可以把它电一电。然后直接把他电到濒死的时候，这样给他使用一个投技终结技，哎，直接还可以回复一些魔法。哎，这目前的话是两个蛇妖的回复魔法量，可以放一个波塞冬之怒。这是个
先滚一下，先滚一下，然后三角重砸，正好打出硬直可以浮空，然后再可以抓他，砸死他。好，他可以连续抓，在空中连续抓头是一个终结他的比较好的办法，直接打到死。这里提示我们方块方块三角的招式可以这个破他的防，哎，可以直接，哎呦，这个盾兵的这个敌人都是可以直接这样抓的，穿的是皮甲，轻装甲，可没血没蓝了。这几下这个难度高的话，虽然看的没挨几下，但是伤血还是挺多的。对面有两个，我们给他石化掉，我们升了级以后石化的效果特别好。然后我们先不下去，哎，这边。这边的话，哎，你石化用完吧，等会儿，等会儿正好你要那个什么。这里有几个弓箭手，还有两个盾手，我们可以用弓箭手丢他们。哦，中掉喽，甩死，丢，好，最后一个了。然后下面这里可以补个蓝，现在目前场景上会有两个补蓝的箱子，一个专门补绿的箱子，把利用好战斗资源。哎，虽然说这里的战斗啊，就像刚才说，这里其实不是强制战斗，你直接往前跑就行了，这些战斗都不用打，但是我们这个三光流程打一打比较有意思。哎，把它逼到角落里。还有一种方式就是说，不一定非得要逼到角落里，如果你能把它打到跌倒的，就是那种你在对它连续攻击可以浮空轻度浮空的那种状态的时候，你对它使用魔法，它也是在原地，哎，垫起来很爽的，它不会乱弹。这算是历代都会有一点的小技巧。不过二代的时候是那个克洛诺斯之怒，也是放的雷电光球的一个魔法，那个直接是把人定到原地垫，哎，那个也很爽的，基本上很能省很多事儿。这里我们开个绿箱，开个蓝，然后上面还有一个绿。哎，我们其实看一代的时候合理使用魔法资源的话，战斗会变得简单很多。二代的时候把魔法削弱了不少。一代的时候这个波塞冬之怒太强力了，太好用了，就很多地方都可以靠它就直接赖过去。不过在这个高的难度下还是有点难度的，哎，这那边跳不过去，哎，这个罐子还没打，我们上去，丢丢，好，好，这次我们要往右边走，哎，其实刚开始的话，如果查看这里的话，这里有一个门板，哎，这个是打不开的，要需要我们刚才拿到的那把钥匙，所以刚才我是直接跳下去了，哦，这个动作。好，这就从内侧进来了。这道门是刚才我们打那三个独眼巨人的那个场景。哎，这样门一推开以后，就可以往返跑了。一定要记得先把这个门打开一下。哦，好惨，呵呵，没有跑得快。本来这个按照我们正常跑路速度是走到跟前，他们正好被砸死。不过因为用到这个快速翻滚的动作，所以赶到他们前面了。这里说是到了雅典城的屋顶。这里我们瓶瓶罐罐都打到，哎，这个如果说周围瓶瓶罐罐比较多的话，用这种，哎，一下攻击，哎，一下这个冲撞，哎，这样的话打的还是挺快的。这里告诉我们指引，让我们按这个向左反方向推的摇杆，然后进行跳跃，哎，就可以这样跳出去。我们看四处都在进行的和这些鬼兵还有雅典的士兵他们之间在激战，不过没有我们奎爷什么事儿。这里又有瓶瓶罐罐。这里不先着急往前走，哎，等会儿会触发剧情。哦，看这里有好多死去的士兵的尸体。哦，好带感！哇，这一气呵成的动作好带感。哎，这个敌人是从最初代的时候就有的，这个一代的时候敌人种类的设计还是挺丰富的。哎，这种敌人硬碰硬的话，其实还是挺难缠的。不过，哎，也是有技巧的。哎，先打只浮空，然后 L 加这个八叉的这个招式，哎，打两下，然后落地之后继续保持防御，然后再给他来一次，哎，基本上就可以给他终结了。哎，不过他让他给跑了。哎，我们玩其他几代的时候也见过这个敌人，很讨厌的。他钻到底下的时候最讨厌，伤血很多。再来，
再多一下就可以把它炫死，但是如果你要是这个把握好它的血量的话，可以出一个这样的终结投技，终结技还是很给力很爽的这么一个招式，很有打击感的一个动作，翻过来，哇、哦，作为一款初代游戏，这些设计的好多动作设计的真的是还是很有大作范的，能把初代的游戏就做特别好的也就索尼的这底下的这些个游戏公司了，其他的大多数感觉都是试水做的那种感觉比较多，完成度这么高。哎，这个场景其实要完成战斗的话，不光是下面的敌人要清空，上面的敌人也是一样。哎，刚才下面的敌人我打到就是说开始刷混合兵种的时候，我就开始转移到上面来了。上面来的敌人的话是有独眼巨人，还有三个这个妖怪，我也不知道他叫什么。但是在上面我们看到这样打明显要简单的多，就这样砸他就行了。哎，先跳过这个障碍物，把他们吸引一下，吸引到他们让他们到跟前有这个判定了以后，我们这样连续砸。这个位置用其他魔法和这个石化光线打不过去，但是我们只有这个攻击，哎，就让轻攻击和这个重砸可以打过去。正好我们看，哎，这些几个敌人一起干，很好打的。这个妖怪的这个弱点，哎，其实是石化光线。它这个一般攻击了起来的话，血确实挺厚的，但是你用石化光线特别容易就把它石化掉，而且很容易打碎。哦。不，注意这个动作，哎，这个独眼巨人这一招还是很有威胁的，它是可以，它攻击半径是可以打过来的，并且可以伤我们很多血，最好不要被它打中，哎，滚一下就好。这，哎，如果看它没反应靠过来的话，往里跳进去一下，它就会又过来，然后再跳出去，它可以保持一段时间的追我们，哎，就剩它一个了，接下来慢慢跟它耗，哎，解决了。哎，不要着急，这个干掉以后后面还会有一个，这个场景有两个独眼巨人。搞定，然后再等一会儿。算好位置，先给他来一个重击。哇靠，这一下没打中我哎。他那是摔了一半子还是给我们了一下攻击啊。这个视角不太好。不过在这个战神就是在视角外的敌人是不会攻击我们的，并不是像这个斯巴达亡魂和那个战神升天那样的，这个还有就是奥林帕斯之恋，两座 PSP 和升天的那一座都是这个视野外的敌人会攻击我们，但而且他还不会给你调准拉远视角，就比较恶心。不过一代二代三代的话都还好，你不看着敌人的话敌人的也不会攻击你，可以利用来卡视角。哦，对，升天后来打的补丁是把这一点修正了，是升天后来是这个，视野外的敌人也可以不攻击。哎，这个敌人打死了以后，他回来了很多的红魂，哎，然后开始清下面，我们把魔法留在下面。哎呦，他们差不多都集中过来了，然后给他先丢一个，哎，没丢上去，啊，这些敌人都石化掉，魔法不用留，因为等会儿可以补满。我看很快就石化掉了，还有。哎呦，没事，上面有补血补蓝的都有，还有一个防御好，好，他出来的时候还会有一下。 OK 好，清场了，你看上下两层人都要打完以后这个门才会开，然后先是这边，这里有个箱子，蛇妖之眼，然后我们把蓝绿补一下，先补一个啊，我们先把这些瓶瓶罐罐打了，三光掉。哎，这个怎么打不掉？啊，打掉了。OK， 我们现在到上面去。上面，上面有个绿，但是蓝在哪补呢？我们刚才有一个凤凰羽毛，还差一个是吧？啊，我们把它补够就可以了。这个一般来说就是它补充上限的时候自动还会把这个蓝绿补满，哎，但是这个回绿回蓝的这个过程时间一般都比较长，哎，怎么样过去呢？虽然这是无关紧要的小技巧吧，但是也说一下吧。比如说它这个上限已经加满了还在涨是吧，哎，只要你开启一下这个升级菜单再切回来，哎，这个就跳过了，哎，还是蛮实用的一个小技巧。现在我们再下去，如果你要是利用这个增加上限的时候回蓝回绿的时候，这个还是挺常用的。
啊，又是要去警告其他人。那时候阿瑞斯已经攻进城里了，赶快去警告其他人。这个，然后又便当了，就基本上不留活口的那种感觉。哎，这里瓶瓶罐罐先清了。这里的话会有两条岔路，虽然说先走哪个都没有关系，但是为了少走冤枉路，我们先走左边。哎，不过在此之前还要从这块跳过去。我们看这里已经没有桥了。哦，好。哎，右侧有几个弓箭手，那我们先不管他。哎，准备好石化光线，过了这道门就要用。哎，是两个这个妖怪，哎，赶快把他们石化掉解决，不然在这个狭小的空间跟他们打是很烦的。哦，哎，还没把它丢到，哎呀，哎呀，哎呀，小连招，又是这招，你妹的！外面还有一大群，给它全石化了。你妹，怎么搞的？哎呦呦呦呦，一边去！好，跳，好。哎，在这里一个地方的话，其实比较简单，就是向反方向推的摇杆，这样一跳就行了。不过因为是在这个圆柱上的时候，所以它对你这个摇杆的方向判定不是啊，就是像这样，摇杆的这个方向判定不是很好，它有的时候给你当做向身后方向了，所以你再一按跳，它就自己给跳出去了。不过这个还好，这个不是什么多容易卡人的地方。就是明明感觉是向右推，其实你向这个右后方推可能会好一点。OK， 这里还有个箱子。然后这里我们进这个门也可以，我们向左走也可以。我们进这个门可以把瓶瓶罐罐清一下。这样可以先多拿点红魂。啊，我们的蓝现在也没费多少嘛，对吧？等会儿还可以用。哎，这边为什么先不走这段路？因为这里有一个机关，但是我们要先获得一个新的魔法以后才能过去，所以我们先去拿魔法。哎，这里我只是把瓶瓶罐罐打一下，先多来点这个经验。哎，我们现在看到有九组红魂，应该就将近快有3000点了。哎，这里我们看有一道门过不去，哎，要需要把房顶上那些杂兵清掉，我们需要有新魔法才能把他们解决。哎，这里就是接下来的要用到的谜题的机关一部分了，我们先把它推过去。这个用脚蹬的话蹬不了多远，所以速度上其实还不如我们这样推。不过这里有个斜坡可以一脚推下去，哎，到时候提示上也会说 kick 就是告诉我们怎么踢。到平地上的话就还是得自己推了。接下来的话还有一场小战斗，不过是比较简单的，虽然说敌人比较多，但是我们使用魔法技巧的话还是很简单的。哎，就是这个场景，这个场景呢是有四道门，然后一个门上带有机关，另外三道门里面一个里面有箱子，另外两个里面没啥东西，就是一些瓶瓶罐罐，还有一个是空的，所以我们主要是在这里是有一个机关，把它堆到这儿。哎，注意先推到门口，然后把这个门打开。哎，这样的站位是有目的的，我们赶快打开了以后，然后将这个机械炉推一下，堵住个口，哎，不让这些鬼兵进来。然后呢稍微留个口，就是说我们攻击可以攻击进去，但是他们出不来的这样的位置，然后卡住这儿，放石化光线 OK 啊。而且有一些站位的话还正好还滑的能自己掉落摔碎，卡一下位置，我们等三个都来，最高效率的使用魔法。那一个没石化成功，哎，我们这样，好，这样最大限度的获取红魂，这样可以吧？那里面我看到还有一个，他咋不过来？那里面那个咋不过来？算了，就这样吧。哎，来了，正好。还有没有？最后的话好像就只会两个，一个一个的出。我没事。哎，跳不进去，反正。好，拉出来一点，没人的话我们就进去。反正这点石化光线也够我们用的了。来点红魂。还有吗？好，先把这个拉。
这个机关一拉啊，对面一个梯子向下来，我们身后的这个也会转。哎，我们要把它转一个180度，我们这样一转只能转个90度。哎，我们先上这个梯子，上面是有东西的。哇，这上面好多尸体，这上面是不是原本躲了好多人啊？不过都死在上面了。哎，但是这个一转又转回去了，怎么办呢？我们先把它这个机械奴拿下来。我觉得战神一里面的谜题还是相对就是还是稍微要动一点脑子的，虽然说不是特别难，没有什么不是什么值得夸耀的那种难题，但是确实还是比较有意思的。OK， 这样的话我们就把它转了个180度，然后不然把这个门打开就可以了。OK， 搞定。然后这个机械奴就没用了，然后旁边还有三道门，我们都打开看一看。这个是一些罐子，啊，没啥东西，然后我们把罐子都打掉。这里面也有，这里面是好像是空的，啥都没有。哎，怎么搞的？我们看它这个开门是连点 R2， 这个一直是被大家所这个诟病的一个东西。不过到二代就好了，就都改成连点圆圈了。这里有一个蓝绿宝箱，我们把蓝开一下，绿其实费的挺少，多死几次怎么样都过去了。蓝有些地方如果你不够的话，过一些地方会特别难，你死多少次都过不去那种，因为你战斗资源不够。哎，来这边。哎，这里就拿到新魔法了，宙斯之怒。这里也是个宫殿。Lord Zeus, Kratos, you grow stronger as your journey continues. But if you are to succeed in your quest, you will need my aid. I offer you the power of the greatest of all the gods, the father of Olympus. I offer you.The power of Zeus. Take this weapon, Kratos. Take this power and use it to defeat your enemies. 那么好的，我们这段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